今天我们来到了 Red Rock Campground， 这旁边都是大山，斜远山、吞长江，浩浩汤汤，很无际啊。这个就是我们的停车位了。昨天第一次租房车，晚上到的时候停了好多次才能够倒进去，不太容易。现在就带大家看一看我们房车里面长什么样子。这里面的样子就是这个样子。然后这边是一个控制区，你可以看到你的 battery 还有多少，或者是 water 还有多少，以及控制水源和灯电源的地方。然后这里就是我们做饭的地方，它是用 gas 的，上面的微波炉以及这个烤箱可能是需要全接电以后才可以，这边就可以洗菜做饭。然后还有一个冰箱，这个就是我们的 dining 区域，刚做的早饭。然后平时就可以在这里看看代码什么的。然后这个就是我们的小窝啦，然后这边可以放一些东西。这个最好的地方还有一个可以拉的，就可以隔离起来。这个房车还有一个厕所，这个就是厕所，然后这边可以进行洗漱啥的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勾勾，通过这里就把它衔接住，然后卡上。但是这么卡的话，可能会中间会有一个 V 字形的凹下去，所以旁边还有两个支撑这个支点的东西，就可以防止那个 V 字凹陷。1、2、3、4。lock 住，然后把它锁住，这样这个泵就锁住了。还有接下来一步就连上电源，转向灯就。这个电源还可以对房车进行充电，如果房车电源不足的时候，还有最后一步是这个 emergency brake， 连在这儿，所以一旦所有都脱钩了的话，这个会拉一个 brake 一下，房车就不走。这样就连接成功耶！